姐，你们是住这儿是吗？是啊，是搭帐篷吗？睡车上。车上那怎么躺的呀？这小车也躺不下呀。找个酒店住多好。它这边也不贵吧？这边的民宿。穷。那也就是说，您想带着小朋友出来再多瞅瞅是吧？多见见世面。你们去哪儿啊？想去拉萨。爸爸呢？爸爸上班呀。哎呦，那这爸爸也真大条，让你们母女俩自己就来了。这今天第一天住这个4000米的海拔，有点危险。做什么这是？这做面条啊？在煮粉呢。煮粉呢哈？螺蛳粉呢？哦，螺蛳粉。那个弟弟，你爱吃螺蛳粉吗？他不吃，等下我煮面给他。啊，煮面给他。大姐这个想省点钱，就在外面支摊做了做。你什么感觉，小朋友？他有点高反啊，有点高反啊。你今天刚来啊？是啊，刚才呕的。来，哥哥跟你聊两句啊。你今年多大岁数了7岁。悄悄跟哥哥说，妈妈带你来，你想来吗？其实也不想来。他非要我。但是为什么最后又来了呀？好玩呗。是我逼你来啊。哎，你虽然只有7岁，但是你也男子汉，你一路跟妈妈来，你是要保护妈妈的，对不对？妈妈带你来是见见世面的。哥哥7岁的时候还干嘛呢？还天天玩撒尿和泥呢。40了才出来见世面，所以你就很幸福。妈妈带你出来玩，虽然海拔有点高，喘气有点困难，但是小朋友适应的会很快。我看你手指甲还行，你血氧应该还可以，因为如果是中度高反的话，指甲会稍微紫一点，嘴唇会紫一点。祝你一切顺利啊！来跟哥哥击个掌，一切顺利啊！祝你们去拉萨顺利，好吗？